得出去了。我鼻子开始痒痒了。我去把空调关了。sorry。但生病了却不去看病，就觉得还是挺傻的。他说来就来，然后我去医院检查，就说我得了鼻炎，然后后面我才知道鼻炎不只是打喷嚏，不只是打喷嚏那么简单。铁锁连州十里平地。啊，你喝着呢吗？哎，我操，你没开美颜吗？